场古董都好色嘅。为什么叫黄昏市场？你的确领阿妹啊，那些上班的妈妈们就可以买好食材回去直接就煮。好聪明哦！你看，市场哈，懂都好色嘅。 There's lots of delicious food in the market. Everything looks delicious. 哇，那你选一个。那我选这个，感觉蛮综合的。呀，嗯，好，他说撒一点那个胡椒。好，有香呢。市场有懂都好色嘅。 There's lots of delicious food in the market. 我们再去看看市场还有乜嘅好食咧？好啊！市场呢度哦，有懂都好食嘅东西。哇哦，酷味啦！哎，蔬菜摊可能会有我们要的那个。阿姨，你有那个芋头吗？有，在这里。几颗？哎，才剩4颗哦。哎，剩下4颗，我们花莲的芋头很好吃啊。花莲去拿中的哦。对，哦，好，4颗，全包了。你要就算我们便宜点会吗？来，125拿100块给你啦。谢谢。知道的啦。In the market, there's food and clothes and lots of other stuff. 好便宜哦，你看周青100。真的，哎，亚坛，有人讲亚坛有名哦。famous 讲哎呀，漂夫猪皮搞水。哦呀，山猪肉。我们好了，老板，放这边吗？谢谢。啊，这些。漂夫乃迪贡法典亚达北在罗山村那个地方很厉害，真的吗？他们有天然的火山的那个卤水。 Wow, that sounds incredible. 明天去看看。 Yeah. 漂夫太重哎，你看市场有都好吃嘞。 There's tons of delicious food in the market. 我要吃了。哦，你看亚洲那个。 I love going to the night market. There's lots of delicious food in the market. 食到饱必必，市场有都好吃嘞，看到个米哟都很想爱食呐。